老公破产，徐若瑄想复出捞钱，艺人吴京说想也别想，只因他当年走红时把话说得太近，踩中国地雷毫不留情。最近有媒体爆出徐若瑄老公李云峰濒临破产，徐若瑄打算举办巡回演唱会赚钱，希望能减轻家中负担。看到这个消息，真的想为徐若瑄叹一口气啊，她的人生也太坎坷了吧，竟然比琼瑶女郎还苦。不过呢，这也是她自己一手造成的悲催。徐若瑄出生的时候家境就很窘迫，他上面还有个姐姐，爸妈本来希望生个儿子来传宗接代，没想到又生了个女儿。长大一点，徐若瑄还差点被卖掉，有人要出钱买她，那笔钱能改善家计。还好徐妈妈坚持留住她。我妈很勇敢善良热情，也许和泰雅族母系社会有关，女人可以保护家人，撑起一个家。徐若瑄14岁的时候就开始入行赚钱养家，还拍了大尺度写真，也正是因为这一点成为了她人生的黑历史，后来谈恋爱跟拍电影都阻碍重重。他的初恋是吴奇隆，两个人谈了两年恋爱，很是甜蜜。可惜吴奇隆的妈妈死活不同意两人交往，最后这段恋情也只能无疾而终。多次恋爱挫败后，徐若瑄本来都打算放弃结婚，一个人过了。结果她遇到了现在的老公李云峰，一个比他小两岁的富二代。李云峰对他百般疼爱还很顾家，让徐若瑄也总算是跨过了恐婚的这道门槛。蜜月期你浓我浓，徐若瑄放话说下辈子还嫁他。结婚后徐若瑄又成了高龄产妇，卧床142天，打了200针才生下儿子，简直吃尽了苦头。儿子出生后就在保温箱待了快一个月，让徐若瑄相当揪心。还好儿子快一岁的时候变得健康可爱，一切看似总算苦尽甘来。没想到去年突然传出徐若瑄老公负债11亿新台币的消息，其中9亿还需要在一年内还清。本来已经隐退状态的徐若瑄也只能宣布复出来帮老公养家。后来在节目里谈起这个事，他就心酸落泪，说原本打算一辈子不婚，结果现在一无所有。付出要是能好好赚钱也就罢了，偏偏又因为他当年发表过日本是养母这样的脑残言论，遭到了大众抵制。比如吴京在宣传战狼时，记者问他如何看待那些卖国求荣的女明星，吴京直接抛出一句，让那些不爱国的女明星滚出中国，我们不欢迎他们。本来今年1月妈妈是超人最开始公布的嘉宾名单里本来是有徐若瑄的，结果群众抵制的声浪太高，
节目组只能临时将徐若瑄除名。徐若瑄也在一夜间清空了微博。今年三月，徐若瑄爆出自己带娃的生活照，头发凌乱，面容憔悴不堪，完全没了刚结婚时的少女颜。她在配图里还说下了班带娃累到崩溃，看样子是连请保姆月嫂的钱都没有了。现在徐若瑄又说要开巡回演唱会来赚家用，但她现在已被全面封杀，恐怕是难以从巨债里脱身了。所以说，女明星就算费劲嫁入了豪门，也未必等于领到终身饭票。想想也是付出替夫还债的刘涛，一年内拍了20部电视剧，接了 N 部广告，才帮老公王珂还清4亿债务。结果今年乐视股票又赔进去6000万，现在还在苦海里翻腾。还有嫁给了许家的小 S， 连生3个女儿还被逼住生儿子就不说了。老公的面包店出现问题，小 S 还要陪住老公一起向公众道歉。现在的小 S 有苦说不出，还只能强颜欢笑，只有喝醉了的时候才敢大哭。这也再一次证明了，婚姻绝对不是改变人生的捷径。